不出老的库三尼，文化部部长的王蒙先生高度评价，那是激案叫绝，说不出老写的太棒了。不光是王蒙说的好，毛主席当年也高度评价，甚至毛主席帮助他修改，然后呢在人民日报全文发表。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我现在人在海花岛上跟大家这个说话。我有个朋友叫黄怀贤，黄怀贤是中国佛学院的毕业生啊，30年前那最早的毕业生之一，他的很多同班同学都已经成为高僧大德了，在中国佛教协会从事理论研究，或者是在山上当方丈。黄怀贤最近写了一本书叫《盲人摸象》，《盲人摸象》，他把序言发给我看了，我跟他过去有些交集，我跟他的同学也认识，我跟中国佛教界的一些人士，都有一些交往。我愿意跟他们在一起探讨一些我不懂的东西，向他们请教，所谓探讨佛理。因此就交起了一些朋友。很多年前呢，黄怀贤曾经跟我谈过，问我有没有兴趣写，跟他一块写一本书啊。我再加佛，叫做《佛说我说三人谈》，我还当时还写了个书名。后来这书当然没写啊，没写的原因是我，因为我觉着我没有谈这个事情的能力啊，我离这个尚未得道、尚未入门，离着老远，我去谈佛。我说除非谈变成一个对话体，就是说你谈佛啊，佛讲的在这儿，那你讲的在这儿，我呢向你请教，我负责发球，我负责提问，当主持人这么多年了，这个我是本事是有的。后来呢这事儿就他自己都做完成了，他在武汉住，在武汉，那武汉的这个疫情期间，他就下苦功夫，这2年多把这本书完成了。这本书就叫这个《盲人摸象》，他认为修佛的过程实际上是个盲人摸象的过程啊，是不断的从相对真理走向绝对真理，不断的去接近真理的过程。黄怀贤是一个非常有悟性的一个人，极其聪明啊，圆融，那、通透。我今天跟大家不是讲黄怀贤这个人，我是读黄怀贤的关于盲人摸象这个序言呢，这讲到想到这个赵朴初老先生，赵朴初老先生他曾经有一本书叫《佛教常识问答》，那本书是我佛学学习佛学入门的一本书，叫《佛教常识问答》，很薄小册子，大家小书，有一个过去曾说叫大家小书，是大学问家写小书，很薄，但是那里面却谈到了修佛的一些很重要的问题。叫赵朴初老先生28年就开始修佛，而且成为一个团体，后来朴初老先生一直呢普济众生啊，他这个倾心向往中国革命和中国共产党早期领导人都有交往。佛教常识问答的当然是当时那个时候几十年前以历史唯物主义的观点啊来讲的佛学一些道理。所以朴初老先生作为一个居士，作为中国佛教协会的长时间的领导人，他实际上呢用黄怀贤先生的话说，是帮助我们拉开了一道盲人摸象的缝隙。也就是说，即便呢你修佛境界如朴初老那样，那么你了解佛法也还是有一个呢从局部到整体啊，逐渐逐渐深入认识深化的这么一个过程。朴初老师安徽人，安徽太湖人，全国政协副主席啊，民革中央名誉主席，在中国佛教协会会长那么多年，是属于著名社会活动家，爱国爱教啊，宗教是与社会主义制度相适应，那是一个光辉的典范。用我们现在的话说，叫中国共产党的亲密朋友。他还是中国民主促进会的创始人之一，修佛，字写得好。他与著名书法家这个名士朴初老呢，字体自成一体啊，行书写得相当漂亮。你看很多名刹大庙，那上面很多朴初老的字，不光写店名，里边那个尤其那长联，很多地方都朴初老写。但是我今天跟大家讲的，我想做这期节目的重要原因，就是因为毛主席欣赏朴初老，跟他讨论这个佛教问题。毛主席呢还对朴初老写的3首政治讽刺诗叫《哭三尼》。哭三你就哭啊，尼赫鲁小夫，哎，那个尼，有那个尼，这事情绝对是一段历史佳话。今天我读这个黄怀贤的这个书啊，我又想起这些事儿来。朴初老的哭三尼，朴初老他是中国佛教佛学院的老院长啊，是黄怀贤的师长啊。他的佛教常识在那时候诞生啊，不但启迪了这个佛门里边的那些呢年轻的僧人，而且也对我们这些普通的老百姓，我们一辈子不可能得到的，对我们有政治影响。三尼之说，这个哭三尼，这是毛主席改的名，是赵朴初老
在那个时候写了三首诗，叫政治讽刺诗。很多人看蒲初老那个慈眉善目阿弥陀佛那个形象，你能想到吗？他那个政治讽刺诗写的那叫一个辛辣呀，讽刺意味那叫一个足啊。中国作家协会的领导，当过文化部部长的王蒙先生高度评价，那是激案叫绝，说蒲初老写的太棒了。当然不光是王蒙说的话，毛主席当年也高度评价，甚至毛主席给他帮助他修改，然后呢在人民日报全文发表。我们今天这个微博这个东西啊，网络上这个东西啊，大家都是蜻蜓点水啊，140个字都没有耐心看完。对于历史掌故，对于历史上曾经发生的事情，对于呢绕三圈多三层的深入一点多一毫米的思考都懒得去做，就简单反应式思维，所谓奶嘴文化。所以我在想，我如果有人喜欢的话，我这个节目当中可以多讲一讲类似这样的一些历史掌故，讲一些有意思的事情。那如果你修佛，你别以为司马南讲这个东西是跟修佛没关系，如果你不修佛，我们讲一点佛学文化，那也是很好的事情。我经常早晨起来，我做好了饭，我开始写字，我喜欢写心经，内容我到现在我也不懂。当然了，作为一个说话人，我不懂我也可以假装懂，说了一套，但那没意思嘛。我确实不懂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然后我抄一遍又一遍，不知道抄了多少遍。所以有人就指责我说，司马南，你作为一个共产党员，你作为一个唯物主义者，怎么信了宗教了？我说我不信啊，我不信，不信就不能写吗？柳公权写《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写的多漂亮啊！那些柳书，那这一篇东西，那是书法珍品的。拿过来之后，我一看好字，我就情不自禁的，我就拿过来要模仿。所以呢，与其说我写心经是为了这个修佛，不如说我是为了写字，就写字而言。那写的内容你不懂，那就更好啊！不懂就往死了下功夫，想要让他懂啊！哈哈哈。一个佛学居士，佛教居士，这样一个这个佛学大家，居然写政治讽刺诗，这事情有意思，它本身就有意思。大家知道美国总统约翰肯尼迪，这是个尼，苏共第一书记尼基塔赫鲁晓夫也是一尼，叫尼基塔。光说赫鲁晓夫一般人不知道他的名字很长，叫尼基塔赫鲁晓夫，还有个印度总理尼赫鲁，三尼。这三尼本来呢都是各是各的，但是他们的共同点都对中国不友好，别扭。尼库尼，这有意思。1963年的时候，肯尼迪被刺杀了。这时候，蒲初老有一天不知道怎么就想到了，肯尼迪被刺杀了，这赫鲁晓夫啊，会伤心吧？于是呢，他的脑子里面勾勒形成了这么一首政治讽刺诗。开篇就说：“我为你傍妆台，浓施粉黛，讨你笑颜开；我为你陪折家财，抛离骨肉，卖掉祖宗牌。”可怜我衣裳颠倒，把相思害，才盼得一些影儿来。谁又知命简事儿多乖，真奇怪明智人。马能赛，狗能赛，为啥总统不能来个和平赛？你的灾压根儿是我的灾。上帝啊，叫我三魂七魄飞天外，真是个如丧考妣，昏迷伤快。我带头为你默哀，我下令向你膜拜，血泪染不红你的坟台，黄金儿还不尽我的相思债，我这一片痴情啊，且赋予你的后来人，我这打跌精神再把风流卖，我这一片痴情啊，且赋予你的后来人。什么意思啊？预示赫鲁晓夫会向美国新总统讨好啊，卖乖。当时的中宣部部长叫姚真，见到这个就写得太好了，给我吧。姚真呢后来当过上海市委宣传部副部长，对外有些上海分会长，赵朴初的老朋友。姚真拿去不久，当时啊就被康生看到，康生呢就把他拿了，然后呢就给了主席。后来有人说康生本意是说这个朴初老的斗争庸俗化，也有人说康生呢就是觉得主席可能会喜欢，因为他非常了解主席。毛主席看了以后对康生说，这个曲子归我了。毛主席就很喜欢，这是一口哭泥。然后呢又有泥又哭泥，泥又哭泥。1964年的五月，在约翰肯尼迪死后半年，印度总理尼赫鲁死了。60年啊，印度制造中印边境武装冲突之后，尼赫赫鲁晓夫曾经发表那个声明啊，袒护印度，指责中国。那尼赫鲁的死，赫鲁晓夫那当然是兔死狐悲啊。所以这时候赵朴初老啊，朴初老又写了一个泥又哭泥。这写的更逗，说掐指日子才过半年几，谁料到西尼哭罢哭东尼。上帝啊，
你不知俺攀亲花力气，交友不便宜，狠心肠一双，拖到阴间去，下本钱万万千，没聊到丝毫利益，实指望有一天你争一口气，谁知道你啊你灰溜溜跟着那个泥去矣。叫我暗地心凉，想到了自己人生有情泪沾衣，难怪我虎死兔悲，痛彻心脾。而今后我真无忌，收拾我的弥格飞机，排练你的喇嘛猴戏，还可以合伙做一笔投机生意。你留下破皮球，我将狠命的打气。伟大的真挚的朋友啊，你且安眠地下，看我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呜呼一喜。谁料到悉尼哭罢哭东尼。不读这种政治讽刺是你不知道那蒲初老他的一个心里边慈眉善目啊，他那个表情下边还有这样的一种文学这个天才。约翰肯尼迪在西方嘛，所以叫悉尼啊，尼赫鲁在东方嘛，所以叫东尼。你看悉尼东尼讲的多好啊。还有一首更精妙，叫泥字窟啊，泥字窟。九评出供中央公开信发表之后，赫鲁晓夫的名声越来越臭了，加上苏联内外矛盾交织，64年的十月大家都知道，勃列日涅夫把赫鲁晓夫给当替罪羊赶下台了，解除了呢苏共中央第一书记职务。下台之后啊，苏共新领导向中共呢代表团发来邀请，然后呢周总理率团去访问了国际共产主义运动啊和在中国的问题上。到了之后，周总理发现呢，勃列日涅夫和赫鲁晓夫没有什么差别。针对这个立场，《红旗》杂志发表社论，揭露勃列日涅夫、柯西金等执行一条没有赫鲁晓夫的路线。看到《红旗》杂志发这么东西照不出，又写了一个叫“泥哭泥”，讽刺，这写的更新了。好比白帝城里的刘先帝，哭老二、哭老三，如今轮到哭自己，说来也稀奇，接二连三出问题。四顾之心与几个，谁知同命有三你，一声霹雳惊天地，蘑菇云升起红戈壁，俺算是休矣啊休矣。泪眼望着取下象的宫墙，嘶声而喊着，新当家的老弟本是同根生，何苦相煎太急，分明是招牌换季，硬说我寡人有急，货色儿卖的还不是旧东西，俺这尚存一息，心有灵犀。同志们啊，还望努力加餐，加餐努力，指挥棒全靠你耍到底，没有我的主意。没有赫鲁晓夫的赫鲁晓夫主意吧。这三首曲子他写自不同的时期啊，但是呢却有呢一脉相承，一气呵成的这样一个效果。所以这三个曲子后来都送到毛主席那儿，毛主席这个非常喜欢。毛主席肯定是仔细的看过，然后把玩过。65年初的时候，前苏联部长会议主席柯西金要来，要缓和对华关系，毛主席就想起了蒲初老的三首曲子，柯西金来了，毛主席说把这三首曲子公开发表，作为给他的见面礼。公开发表之前，毛主席又读了一遍，然后呢把原来的标题分别改为哭西尼、哭东尼、哭自己，又写了某公三哭四个大字，祝福人民日报全文发表，太妙了。所以那个时候都没有电视台呀，也没有今天的互联网啊，中央人民广播电台广播啊，接连几天中国大地上天天都是呢哭三泥，这三首曲子、三首诗、三首曲子，这轰动全国。然后王蒙部长呢在中国天机，有本书的中国天机啊，很有意思。王蒙部长这个人的语言天才，他也是那种呢非常复杂的大句式欧化的结构，但是呢他能够把一件事情呢彻头彻尾、彻里彻外，从各个不同的方向逼近他，刻画的极为生动。王蒙是文思如泉涌，我见面的叫王蒙伯伯，还算是有过几面之交的了。他那个东西让人脑洞大开。王蒙说蒲初老太伟大了，太有才了。那首先政治正确没得说了，那曲儿就是说这诗啊，这曲儿做的这么挥洒自如，刻薄刁钻。王蒙专门强调说，我说刁钻可没有贬义啊，刻薄刁钻，生机亢奋，妙趣横生，嬉笑怒骂，天下第一文章。王蒙说他是各种中学，各种就这里边的中学、西学、马学，马学就是马克思主义学，毛学就毛泽东思想，还有诗学，
都很有火候，拿捏的太好，拿着美国已故的总统、印度已故的这个总理，主要是苏共总书记开涮啊，足足的开了三回涮，美美的大笑啊，笑得不亦乐乎。华怀贤他在这本书里他说呀，我们就是在这样的历史背景下走来的一批佛学僧。他对普出老爷是崇敬有加啊，他说呢，这里边他从佛家的角度来说，特别看到里边叫不这个哭东尼的时候，这个普出老在里面用的词儿啊，叫做排练你的喇嘛猴戏。哈哈哈哈，排练你的喇嘛猴戏。这句话什么意思啊？这句话是暗指达赖喇嘛叛逃印度那个事件。像这种事情啊，这种事情太微妙了，太微妙了。所以黄怀贤有一个说法，他说中国佛教和佛教中国化的开山鼻祖叫西晋的道安法师，他开创那个佛法呢，特别强调说不依国主啊，则法事难立，是宗教国主化。不依国主，国主就国家的领导人，就是你要传法呀，你不依国主，那法事难立。也就是说，你呢做对世俗的政权，你呢不能反对，不依国主则法事难立。啊，这个东西呢，黄怀贤认为这是宗教本土化啊，宗教本土化的一个很重要的很重要的一个指针。我们今天强调是宗教的这个始于社会主义制度相适应。我们强调呢，尊重呢要信仰自由，你既有信仰宗教的自由，也有不信仰宗教的自由，既有信仰这种宗教的自由，也有信仰那种宗教的自由，还有信仰无神论的自由。人不能脱离环境存在。改革开放之后，普出老啊，精神面貌焕然一新，心无旁骛，投入到世界佛教文化事业当中，去为中国佛教事业的发展做出了里程碑式的贡献。然后呢，担任中国佛学院的院长，培养了黄怀贤他们这样一批这个今天佛教界的，现在他们都是人物了啊，高僧大德了。今天我做这期节目，可能会引发一些人对我的新的议论，说司马南宣传宗教，我不是宣传宗教，我也不信任何宗教，但是我们国家的宪法规定了宗教信仰自由，还有呢，佛教文化是后来完全中国化。你现在到印度去，到尼泊尔还能找到佛教吗？还有中国化了啊，马克思主义中国化，佛教也要中国化。我们就是要海纳百川，我们就是要呢兼收并蓄，我们就要实行拿来主义，丰富中华文化。中华文化就是因为有这样的能力，所以呢，我们才生生不息。普出老的哭三尼，我建议呢，这个小编出个文字版让大家看一看。感谢收看本期节目，下期见。